每天学手，天天做高手。大家好，我是一首歌，今天教大家做一道笨辣椒炒肉。切好的五花肉放在锅中，给它扒拉出油，放入葱姜蒜、干辣椒、生抽、老抽，来点万能的小蚝油，待扒拉出香味，放入青红椒，放入盐、鸡精、白糖调味，放火给辣椒扒拉熟盛盘。非常好吃的辣椒炒肉制作完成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加关注。这菜吃大米饭得多蒸点大米饭，容易不够吃的老铁。首哥今天教大家做一道笨辣椒炒肉。切好的五花肉放在锅中，给它扒拉出油，放入葱姜蒜、干辣椒、生抽、老抽，来点万能的小蚝油，待扒拉出香味，放入青红椒，放入盐、鸡精、白糖调味，放火给辣椒扒拉熟盛盘。非常好吃的辣椒炒肉制作完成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加关注。这菜吃大米饭得多蒸点大米饭，容易不够吃的老铁。一首歌今天教大家做一道笨辣椒炒肉。切好的五花肉放在锅中，给它扒拉出油，放入葱姜蒜、干辣椒、生抽、老抽，来点万能的小蚝油，待扒拉出香味，放入青红椒，放入盐、鸡精、白糖调味，放火给辣椒扒拉熟盛盘。非常好吃的辣椒炒肉制作完成，喜欢的老铁双击加关注。这菜吃大米饭得多蒸点大米饭，容易不够吃的老铁。